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8月3号，欢迎来到鱼眼看美股的节目。这个节目主要是分享在长期的投资实践中，能用一些简单的投资策略来跑赢标普指数。本周是应该是2024年最震荡的一周了，原因我就不赘述了。这让我想起2个多月前，在我一个视频下一个网友的提问，他问的时候。那时候应该是还是牛市，他也针对我的一个ETF 的投资策略，我的投资策略就是说，把我自己的资金分成1万块钱分成10份儿，每下跌，针对的 ETF 每下跌5%的时候，会触发我买入一份儿，也就是1000块钱，这样买到10次的话，就把1万块钱买满了。如果在之后的过程中，这一万没有花到1万块钱，涨到1万块钱了，那就不再继续买入了。那么当时他问我的是，如果是下跌才触发买入，那一直涨不就错过机会了吗？我不是股神，不能预测明后天的涨跌，也可能不会精准的预测到1、2个月的涨跌，但是大方向应该是知道的。也有统计数据告诉我们，就是在正常的牛市年份中，有一个统计数据说，正常的年份应该是持续41个月，还有另外一个数据说61个月。假设你认为牛市从2022年的10月份开始，那你可以算一下还持续几年，我们是不是还在牛市的上涨过程中？但是每年。不管是什么样的牛市，它每年都会至少有波动，5%到10%的市场有1到2次的机会，2、3年都会有下跌20%、30%的机会。那么每过10年呢，市场会有50%的下跌可能，市场永远有机会。看标普的周 K 线，2024年里边迄今为止已经发生2次下跌了，一次是4月份。有3个红棒，现在是时间节点呢，又有3个红棒，那么历史会不会再次重复呢？面对市场下跌，有股神提前就跑路了，也有做 put 去保护的，也有不知所措的。那像我这样的操作策略呢，就是买买买，因为我没法预测这个股市精确的涨跌时间点，但是我有个大概念的，我有一个大的概念。另外，股市里边还有一个逻辑，就是你不要试图逃顶，也不要试图去抄底，你要待在市场里边。如果你错过了市场表现最好的几天，你的长期回报是要差一大截子的。所以我的策略就是，永远保持一定仓位的资金。以便市场下跌的时候来进行，抄底。上一周时间节点是7月29号到8月2号，来看一下我的成交记录。基本上我所有的都是埋单成交的，因为我没有时间去白天盯盘。可以看到第一个是卖单，这个 CGDV，这是我第二个ETF 来实现我整个操作策略一个循环的一个过程。以后有时间我再讲它。剩下都是卖出USFR 来买入对应的 ETF，可以看一路我就是买买买。说完 ETF 的操作，来看看几只股票的操作。首先是亚马逊，我是在它季报之前买入的，当时在上个视频里面讨论了一下，结果季报爆雷了，那么看来之后要等1、2个季度才能会这个回到我的买入价，也就是183块左右，最不济的时候就是到圣诞节、圣诞拉力的时候会，回到这个200块钱左右吧，希望是这样。另外，在上个视频里边，我给大家介绍过用一个52周大底的一个扫描市场的一个技术指标，发现了这个 MOH。
但是在本周这样市场动荡的情况下，它还是一路往上走没有一个买入的机会。但是好消息是，虽然是股价在上涨，但是成交量在下跌，是一种背离。希望它再过一两周，能跌下点儿，来给我一个买入的机会吧。现在是往上走，是大概有70块钱的空间。往下走呢，也有70块钱的空间，这个盈亏比已经达到1:1了，不过也还可以。我之所以特别看重这个 MOH 的原因，一个是它是52周打底的一个机会，另外呢，它跨着两个概念，一个是 healthcare，另外是它实际上是一种保险公司。很久以前我做过一家叫 PGR 的一个保险公司，叫前进保险。股神巴菲特都被质疑过，为什么他的那个旗下的一家保险公司没有表现像 PGR 这样好？但是余哥很失误，在这家保险公司，实际上在2、3年前我是在80、90块钱建仓了，可惜后来没有守住。结果一路看下来，表现好的这个保险公司非常稳健，所以真的这是不应该再错过 MOH 了，看什么时候有机会再介入吧。另外，我还建仓了2只股票，一个是叫做 RSG，这家公司呢，估计大部分都不知道，是一家废品回收的处理的一家公司。另外一家叫 ROL，这个应该知道的人更少。它是一家主要是对于家庭或商业用防病虫害的。那么本期视频呢，就针对这两家公司讨论这样一个主题：哪些公司股票它具有什么样的特征才适合长期公这个长期投资？那么我给的结论也同时在封面上你可以看得到，叫英伟达和特斯拉这样的，并不非常适合长线投资。对于投资呢，有不同的投资周期。你首先应该明白你是适合哪种投资周期。比如说长线投资呢，就是叫 position trader 或者叫 long term trader。它这种特征就是你持有一只股票，最少是要持有几个月。那对我来说，可能甚至持有1年到2年，或甚至我的目标是十几年以后。那么这种投资风格呢，适合 full time worker，像我这样全职工作的，或者你没有太多时间去盯盘的这种人。本期视频，我不是讨论如何发掘股票，而是讨论一旦你找到一只股票，那么它适不适合，具有长线投资。我认为有两个技术指标可以帮助你去甄别，符合这样两个技术指标，它能更好的去帮助你持有，并且坚持长线持有。贝塔值是一种衡量单一股票相对于大盘指数或者叫SP 500的这个全市场的一个整体的波动率，贝塔值你可以在 Yahoo Finance 查到。以这个我刚建仓的 RSG 为例，它这儿有一个数据叫贝塔值 5 years monthly，就是5年的这个按月来说，贝塔值是0.7。这个意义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把标普市场作为一个基准，它的波动率是一，那么标普市场每上涨或下跌1%的时候，这只股票相对于上涨0.7%或下跌0.7%，也就是说，它相对于整个市场的波动率小一些。这样的指标能保证我们在上班的过程中不用担惊受怕。我们要买的是白马股，而不是烈马股。如果你看特斯拉指标，它的贝塔值是2.31，也就是大盘在上涨1%的时候，特斯拉可能上涨2.31；但是反方向的时候，大盘跌1%的时候，特斯拉也会下跌2.31。那么，对于一个上班族的人，你成天在班上去，这个努力挣钱，
得到现金流的时候，你要每天经受这样剧烈的心理波动啊，所以我觉得这样的高贝塔的值不太适合长线投资，它更适合短线炒作或者叫 day trade、swing trade。下一个衡量波动率的技术指标叫 ATR 啊，叫做 Average True Range。它的计算公式比较复杂，就不给大家展示了。一般的看图软件都会有这个技术指标，比如在富途牛牛里边把它调出来的话，你可以看到这样两条线，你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就是股价当天的最高点和最低点的差值作为一个记录，然后过去的14天，平均值也就是这条蓝线。最近呢，因为 ROL 它的波动比较剧烈，所以你看到这个锯齿出现了，但是如果你简单的看这个平滑的蓝线，你可以得到一个数字。那么在所有的讲 ATR 里边，都没有人讲到这个概念。余哥会在他们所有的理论上边增加一层逻辑。这个逻辑就是如何来判定这只股票适不适合长期投资。那么你用它的 ATR 除以当时的股价，如果这个比率呢是在1%到2%，那么这种股票呢就是它会保持一种比较慢的、比较稳定的一种运动，它适合长期的投资。如果是3到5呢，它适合这个 swing trade。如果是10到15呢，它适合 day trade，这个比较适合那种，比如说3倍 ETF。那么也就是说，3倍 ETF 你最好不要去做这个 long term，不要做长线投资，拿它来做这个短线的投资。回到 Rollins，现在的这个 ATR 是1.14，而目前的股价是48块钱，这很明显大于2%。但是如果你看到这个股价比较平滑的运动的过程中，比如说在这个时间点，它的股价是ATR 是0.78，对应于它的股价是45，很明显是小于2%的。另外，大家如果认真的话，可以发现这个右边这个评论区呢，余哥时不时在这个美图富途牛牛也去留些言。如果想追踪余哥的话，可以到这里边去订阅我的加关注啊，名字也是叫鱼眼看美股。如果你看这个特斯拉的 ATR 指标，现在 ATR 是13.4块。那么现在的股价是207块钱，你用13.4块除以207块钱，你大概能得到超过5%了，应该是6%-7%的样子。所以以这样6%-7%的这个指标，可以判定这个特斯拉比较适合这个叫 swing trade，而不太适合这个 long term trade。再看两个失败的例子，一个是 CELH，之前余哥做过这个，是贝塔值1.89，快到这个市场波动的2倍了。另外，它目前的这个 ATR 是2.29，目前的股价42，将近5%了，所以并不非常适合这个 long term trade。余哥是在79块钱，但是余哥的操作策略是不止损。除了在涨到90几块钱卖掉一次20%的利润之后，摊薄了一些风险，但是实际上整体还是亏的。那么下周要季报了，我觉得季报的时候可能会有变盘的机会。下一个失败的例子是 ENPH 啊，贝塔值显示的是1.71。余哥是在2023年夏天在200块钱左右入的，因为那个时间节点的时候是一个小平台，而且它前高是330多块钱，跌到200块钱已经很大40%的幅度了。这是2022年的一个 QQQ 纳指里边表现最好的一只股票，但是没想到这个市场做得更狠，最低跌到80几块钱，现在也没有回过气来。我应该是浮亏40%的样子。可以看这个指标是，日线上显示 ATR 是7.23，现在股价是105块钱，也就是说，这个 ATR 和股价的比率是7%左右，所以
不是非常适合长线投资。虽然高波动的股票不非常适合长线投资，但是架不住它高波动的另外一个定义就是高回报。所以，余哥也偶尔做一做这个高波动的股票，里边有成功也有失败的例子。我做过几次特斯拉，都是相对来成功一样。那么我把这个最少有两个策略我可以去做。第一个策略，你首先要买的一个足够的低点，比如说这个特斯拉，我是在这个180块钱的时候，你买的足够低的时候，然后它的波动的时候，再加上我有另外一个策略，就是每上涨20%就卖掉利润，所以它即使这一段回调的时候，我也不用担心什么。另外一个策略就是，你可以打包组成一个组合，把这些高波动的股票放在一起，能降低一下它的波动率。比如说，我就建立一个叫 MacCap10，就是超级大盘股的10只股票的组合，里边有波动率比较大的特斯拉，还有英伟达，那么也有其他的波动小的，比如说这个 Costco 和万事达卡，还有 Visa 卡，这样可以对冲一下它们的波动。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所分享的全部内容，我会把视频里边的相关链接放在视频的说明区，感兴趣的话可以进一步去研究。如果有什么想法，可以在视频的交流区我们一起去讨论。也希望这样的分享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我们一起共同进步。如果喜欢本期视频，请一定要订阅、点赞并转发，让更多的人受益。我们下个视频见，祝大家投资愉快，拜拜。